过年好，过年好，新年快乐。过年的一家人就是要吃一顿年夜饭。今天呢，我们的主题叫吃到好福气，欢唱拜年歌。所有的一切都只为找到他，哪怕付出忧伤代价，也许再穿过一条烦恼的河流，明天就能够到达。爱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次，你知道我只会用行动表示。我们抽到了，哈哈，搭档耶！我是在98年第一次参加春晚，那是我第一次在北京过年，就到王菲家，跟那英我们一起包饺子。哇哦！有一年玲花去我们家过年，她很期待的去要吃羊肉，把那锅一打开，她哭了。我人生当中第一次吃带皮的羊。